一位从英国回台的民众在脸书社团 po 文表示，七月八号回台之后，在机场做了公费 PCR 检测，马上在桃园集中检疫，但因为妈妈在台中荣总住院，七月十三号他提出申请外出探病，两天后防疫中心人员有通知他下午两点就可以回到台中，没想到突然又改口，公费 PCR 检测不符合申请外出规定，要求他自费再做一次 PCR 检测。自费公费做的都是同样的检测，为何不能通用？防疫中心人员回了这位民众一句话，这是国家政策。当下他无言以对，后来查询如果要当天自费 PCR 检测属于急件，要花19600。我们一开始有自费的那个项目，就是因为有人要出国，有人要探病，有人要奔丧，所以需要有这些服务的项目，每三天就要做一次，那就是他就必须要用自费啦。也就是说海外返台做了公费 PCR 检测，规定只有三天内效期，超过三天要申请外出，就是得要自费 PCR 检测，确保防疫最高标准。后来民众改申请转移到台中集中检疫替代所，好不容易要离开桃园，又遇到这件事。没想到呢，这位民众呢，原本以为好不容易呢可以从桃园回台中了，搭上第一辆计程车呢，没想到卫生局呢又突然打了一通电话，要求他呢一定要在桃园机场搭另外一辆防疫计程车才能够回台中。桃园卫生局表示，请民众到机场换搭防疫计程车，也是替他考量到有交通补助，可能沟通上有误会，并非扰民。 TBS 陈吉君、罗维新台中报道。请大家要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。